卖了4年的车，没卖过超跑，没卖过大 G， 但是今天带着100万坐飞机去金门买车，应该蛮秋的吧？今天主角是一台16年的743酷配，白色有改年件的菜，重点是跑少，希望可以顺利买到。现在准备登机飞往金门。车是真水啊，就是海边啊，车就是难免有钱，你知道无？等于搁在做防锈啊。锈蚀的部分，我们回去也是要做处理给下一个车主。大家不要觉得我们车商买车都 A 很多，我们只是把现有的问题提出来，我们双方去做纯 Q。车主员阿扎里，车子顺利买到了，现在准备前往监理站去做过户。最后出了一点小状况，所以这次的交易没有成立。但是总体来说，外岛买车对我们来说也是一个很新奇的体验。不管你是要车辆买卖、改装、维修保养，只要你跟车有关的问题，都欢迎找我。我是信长，今天先这样。